别眨眼，给你们变个魔术。哇，真是轻柔又暖和。冬天还可以来薅大自然的羊毛，这个羊毛啊，可以用来做枕头，嘿嘿，绝对没有甲醛。这小胖子才走1节路就气喘吁吁了。是1节路吗？明明到了荒郊野外。先玩一回，谁捏谁过瘾。你有着比地球大的吸引力，想和你遨游太空里。小大，给你做个围脖。你自己觉得好看吗？真像羊毛一样。这是又下雪了吧？小大，小大，我在拍视频耶，你能不能表现的可爱一点啊？那你看这样够可爱吗？好了，够做2个枕头了。走啦，小大，一会儿来个野猪啥的，你又干不过。说的也是。别磨叽了，快点。